咱人类就是歹鬼带头，才会害这猴变做是唔正猴。这个高雄茶山呢，有真侪高山啊，市政府伫山区有徛牌啊，禁止民众饲猴。那总有人去检举呢，会当摕到罚金2成，加做奖励金。今年农业局就接到4件检举，有2位民众检举成功，顺利摕到奖金。 有一位查甫人为树林中行出来，就看到树林内底高山仔开始咧食芳，伫茶山顶山口，常常拢有人摕石斧饲狗，嘛会出现高山仔抢人的物件冲突。来爬山的民众拢讲，这现象伫茶山时常看到，因为苦坑饲狗的民众。还好啦，它不会很多啦，它只是偶尔拿点东西给它吃而已啦。下点嘛个讲，但你有当时讲伊会作歹嘛会。 其实，若是检举饲狗的人，民众会有奖励金。这是高雄市制定野生动物保育自治条例，来鼓励民众翕相举报饲狗的违法行为。今年受理4件，有2位民众检举成功，会当摕到罚款20%金额，伊分别摕到500到1000块的奖金。农业局会以影片也是相片来判断，互检举的人是主动饲狗，也是食物互狗触去。 高雄市野生动物保育自治条例禁止喂食及接触猕猴，可以裁罚5000到1万元。依据检举喂养奖励办法，检举者可以依照实收的罚款金额的20%作为核发的奖励金。伫去年农业局有受理17件，不过仅拿2件罚款，主要是无车牌，也是唔知影饲狗的是啥人。农业局呼吁民众黑白饲狗是会互人罚款的，嘛鼓励民众翕相举报。记者钟义辉、邱昭勇高雄报道。